司法的程序已在进行，那如果有适当的时间，会再跟大家说。那我也很希望就这件事情可以赶快很平安的落幕，然后真的很不好意思，因为我想这一次希望大家可以注重在这个戏上面这个作品上面，然后因为大家真的是第一次在使用这个场馆，所以我们的心情是很兴奋也很期待要做这个演出，希望把注意力放在这个工作上面。谢谢谢谢，不好意思，我真的不好意思，我没有，我就刚才谢谢那个，谢谢说那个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